好，那厚度的部分基本上就是也是用色块来表示。那看了这三张之后，可以发现说，哦，这张它是用线稿，哦，用线的方式来表达厚度。好像这两个都是色块，哦，像它只有前后区隔，哦，这是可能它是用高光来区隔厚度的。那我可能会选用这种方式，就是用阴影，哦，前后区隔。好，那我先从头发开始做。头发做，那我这边就选一个，我可能会先把它整个亮度稍微往上，往上提一点点，一点点这样子。哦，可能顺便拉个渐层给它这样子。嗯。原本是这个深度啊，我把它调低一点点，作为等下阴影哈。那我现在这样子，有一个基本调亮的感觉了，点点。这时候只要在头发这个选取区里面，再继续稍微后面加深一点就可以了。一样是前后区隔，用简单的色块。简单的色块，那效果其实是还可以啦。哦，那这个帽子有它的影子在，帮它好一点。整体的效果看一下如何？这个效果，这边可以再扣回去一点点。哦，差不多这样子，哦，有个简单效果就可以了。这边阴影再扣下来一点好了，哦，让它光影漂亮一点，漂亮一点。好，好，我就直接合并。好，那接下来处理的是帽子的光影，就是这些部件的光影。那一样用 Ctrl 点选图层，抓区域，新增折射片给它，然后开始画。好，那影子的部分我要用这个深蓝色，那等一下做透明度改变就可以了。那阴影的话，我只做一层，因为。为了简单，简单一点，只做一层。
哦，头发的硬，把它放上来。哦，那等一下，只是阴影不要太重，才可以做前后区隔。比较这个比较硬的材质，它有个这样的效果。这边头发刚才没有做到，我帮他做一下。好，这样做完之后，它有一个简单的阴影了。那我现在把阴影调成50%，它就有个一个厚度存在这边，厚度。好，那刚才看的这边基本上是封闭阴影，所以我这边再把它填一个新的光影进去，啊，区隔，大概是这种效果，我把它合并起来。好，那接下来处理的是，物件跟皮肤跟人之间的阴影。那头发也算是一种物件，所以这边像这边都要做简单的处理。OK，那我就是在身体上面，这一层是什么？身体上面那一层做一些简单的阴影，那像他们都是没有阴影的哦。他衣服有一点阴影哦，像这个地方他有一点阴影，那可能就做到这个没有阴影，我就做一点点，像可能这种封闭的地方哦，这种比较封闭的地方，我做一点点阴影上去，这样子。哦，头身体上面那一层新增一个资料夹，哦，因为身体是全方位的，哦，上面都叠满了，所以可以不用做这色片。我会选一个偏红的，皮肤偏红，然后可能稍微偏黄一点点的颜色。开始涂。这个可以改色彩增值哦，让它的那个暗度覆盖上去。胸部的部分很重要，所以怎么样谨慎处理？这边形状最重要的是要圆滑，然后才会有一种饱满的感觉。虽然不要渐层，不过胸部这边可以有一点点关系。胸部有两种，一个是球下的，一个是夹缝的。
这个两个分开做比较好一点。那我先做夹缝的。好，那现在胸部下方个别去做阴影。先把它刷上来，刷到一个半圆。之后呢，保险起见，我先复制一层，然后再用橡皮擦去擦。那橡皮擦我会选一个比较软一点的，把它擦出来。好，擦出来之后，我们这个笔刷可能有一些笔触，这个点点点，点点点。那我觉得这个是比较皮肤质感，感觉还可以，那我就留。好，那我就把它降下来，下来这样子。那我跟下面那一层合并之后，再整体再变淡。好，带来这样的效果，这样的效果。那现在如果把线稿关掉的话，其实已经非常的、非常的，就是完成度已经也算非常高了。可以看一下，像这样子。哦，因为我们宽面切得很清楚，所以不用线稿也没关系。哦，这时候我们可以再补一点点，可能做一点局部加强的动作，就像是这种效果，它会在一些地方做一些局部加强，然后把线，就是它的形整理一下。然后像它这个的话，它有做，它整理得非常好，所以它没有在做什么加强啊。好，那我们可能针对这种地方做一点局部加强，像这边合在一起了，那我就是把它做一个整理，用一个比较暗一点的颜色。线稿的部分我尽量，我可能再继续降低，然后减少它对我的影响，我才知道哪边要做加强。比如说这边。因为是没有线条的风格，所以线条的感觉不要太强烈，尽量以色块为主，像这样子稍微补一下。
好像肉的地方基本上已经很完整了，我可以把它合起来。好，那现在红色的部分，这个肉就这样子合起来了。这边把它稍微擦一下，脸保持干净。好，合起来。好，那机械部件的地方，我想要给它做一点小小的装饰，像是亮点什么的。那我就选一个刚才那个红色。OK，我在机械部件里面做一些点缀啊，像是这边。这边的话，基本上，完成度是介于，可能比这个稍微高一点点，它这个可能比我画的更快一点。那基本上这样到了这个地步的话，我们可以做一些整体的调色调整。好，那我就先把这一层，复制起来，先把它拉出来，先把它出来。这样子，那我可能这边去做一点发丝，发丝，差不多到尾声阶段了，尾声。我这边可以点一个亮点给他，哇，差不多这种。其实底色也可以换换看，比如说换一个更，换一个深一点的。不过看主要是要看卡牌的。性质是什么？好，那比如说帮他加一个背光什么的，加背光很简单，我先帮他加一层深一点的，颜色。那个色彩增值这一层里面给它加一个白色。
这样子，上面可以另外再加一层，线性加亮，还更亮哦，非常亮。这个亮的话，可以换成暖光、暖色调的，可能这个颜色嘛，加过来，那可以让它有一个扩散效果，它会有一个光晕的感觉。这样子。这边的话，这边的话可以做一点效果，可以帮它刷一点红色在这里面。这边的部分我把它调成偏红好了。偏红的话，效果不太。用一个肤色哈。OK。差不多这种感觉哦，不过卡牌基本上背景也是要经过设计啊，所以这样的话应该是不太行啊，合并一张出来，我帮它做个调色动作，调色可能自动色调啊什么，先放放看哦，自动色彩。自动色彩啊，我们把先调一下自动对比，然后用变量，用一个颜色，好的，明度的有点加的太暗了，但是对比度有加强一点，亮度提起来。调色的话，我觉得要调亮部，我觉得应该是黄红色，黄跟红，然后中间调是偏蓝色一点点，阴影的话就是比较，就是更蓝，so。就是它变得成这样的感觉。背景稍微换一下好了，背景换成背景，你可以换一个，可以稍微刷一下。
有一种烟的感觉，是吧？烟的感觉，然后前面也可以，前面也当帮它刷一下，哦，让它被这个效果环绕一下。OK，差不多。卡牌的话，后面一个来一个爆炸效果嘛，爆炸效果也用色块的方式去表达就好。哦，这个黄色色块里面有更小的，白色色块。这样一层接着一层出来，哦，就会有爆炸感觉。OK。好，这里吸一点点。稍微做一下简单的背景设计，哦，因为我也不知道你们的主题是什么，差不多这种感觉。好，那我就把画在一个矿洞里的感觉。那这张卡差不多可能是爆破效果的卡，什么矿工的吼，差不多。那这张示范差不多到这边为止。有什么问题的话，之后可以再问吼。好。